可能弄到那个不知道。嗯，然后把它撞飞十几公尺，那手上提的东西就洒落满地，那整个就都这样子，就没有再睁开眼睛。自己的女儿有那一幕是很痛苦。我对我那个影像一直在我的脑海中。嗯，谢，辛苦。那尾啊这个那个叫詹什么？詹正山。啊，伊抓到了，伊有讲啥？他有没有报道歉？有没有？说听说有传简讯给你，他有传简讯给我。哎，哦，一传下，我已经我很当时很悲伤很气愤，我就根本也不他一就是讲一些他不是故意怎样，很对不起，嗯，就是这样子啊，那你把你自己，你家己无爱命啊，我们很珍惜我们的生命啊，你人咱已经人无去啊，你搁活较好，你来讲对不起，对不起，他不好啊，对不好，然后他要来跪，要来怎么样，我都觉得我看到他，我就很气啦，那个都没有意义了，没有意义，我女儿回不来啊。2013年的5月28，好，之前呢，哈，这个啊。玉慈的妈妈就曾妈妈哈，是一个快乐幸福的妈妈哈，因为她独立抚养儿女长大，那女儿是曾玉慈，她是台大医院的医师，所以台大医学院，她慈济医学是慈济医学系，那对，在台大受训就在那边当医师，对，从来没有想过，她也必须要站出来成为社会运动的一份子，因为你的早嫁。啊，那天被我弄到的时候，你是怎么被通知的？是晚上11点多，亚东医院的警卫室打电话来，跟我说你是曾玉慈的家属吗？我说是。他说曾玉慈车祸受伤，你要赶快到医院来。他只有这样。那我接到电话，我是觉得怎么可能？他只。坐捷运然后走路回家应该不是很非常的严重，但是心里也是焦虑，那后来就冲到那个亚东医院到手术病房外，那时候柯比就已经坐在那里，他脸色就很凝重，那我就觉得情况好像 不是很好，那就在那边等多久我也不知道，反正就觉得好久。那从手术室出来的时候，我忍不住真的完全判若两人，因为整个头发都被剃光啊，肿胀啊，淤青，然后右手右脚都骨折，骨盆出血，那柯P跟我说脑压很高，那血压很低，所以也没有办法把头盖骨掀起来，那只能期待那个奇迹出现。我当时听，我就非常的不知道怎么办。那因为我就觉得柯P应该算是急救专家，他都这么说。可是内心里面也是一直期盼说有奇迹发生，因为我的女儿真的是一个很有慈悲心的人，她在医院里面也是很受那个病人的喜爱，那老师啊她也觉得说她很认真在她的岗位上，那好人应该不会受到这样子的这种遭遇，还是没办法。啊，那个肇事的录影带你敢有看到？哦，因为在亚东医院急救的时候，后来警察有通知要我们去做笔录，然后他有调录影带给我看，我那个影像后来有印给我们，但是那种影像一直在我脑中，我一辈子我如果想到那个影像，我就会非常难过，因为他是在永宁那边那个土城交流道下来中央路，高雄中央路，中央路嘛，他是绿灯，要
他必须要过斑马线。你这浴池要过斑马线？过斑马线。那这边是那个高架下来，然后他要穿过那个斑马线，那他们家就在斑马线对面。嗯，好。那个斑马线，他剩下两三步就走完了。那他这样走的时候，那个录影带，我看他。所以浴池是都租出啊，是被处理。已被处哦，被处理投中央路，嘿嘿，他的神情很愉快这样子，然后他就一直看着左手边那个交流道。为什么神情很愉快？你知道？谢豆腐啊，准备要没出去佚佗。对，然后回家跟妈妈吃饭，我还得给他打包一些水果啊，一些我做的东西，让他带回家。嗯，他就很愉快的那个神情，然后就看着左手边那。不，因为他是绿灯嘛，他可以走，他也不会，车子应该要停啊。他怎么会没有想到说、那个，没有想到说他这么守规矩？对、哦、啊，詹正山是之前面一个路口，他自己酒驾，然后有远警要跟他酒测，所以他要跑给警察追，他就是要逃，所以他也不管红灯绿灯，他就。撞过来、啊、所以玉慈就只看左边没有看到右边，所以他撞过来的时候就是右手右脚整个都断了嘛。我都把弄到这么烂呢，他开车、哎、回家了、哦、他时速80多，他要闪避那个临检站，所以他那个时候 他那个时候时速是80、那就他为了这样，然后要避免他不愿意接受酒测，然后就撞人了以后，把他撞飞十几公尺，嗯，然后逃走，嗯，那因为有他们那边有社区巡守员看到，就去追，对，才把他追下来，然后他也是说他不知道。按照柯P讲的，右手右大骨，一类骨折，腹腔出血，头部外伤，颜面骨骨折，然后脑部严重水肿，哦脸部肿大，眼球突出，这样子昏迷不醒，脑压太高，因为脑一开刀，柯P讲，脑一开刀，脑也许脑子就会喷出来，让你脑脆哈，就会从伤口喷出来，一共这样子太危险了，而且腹腔一直持续失血，需要靠呼吸器维持生命的迹象，如果把呼吸器拔掉，大概浴池也就走了，好、哦，一个人。栽培到医学院，伊阿妈也当救足济人呢、哦。然后啊、这个曾妈妈含辛茹苦，一个人把囡仔饲个安尼，这优秀这大汉，结果他竟然因为你喝酒，逃一个酒驾就把人撞成这样，你这说对不起有什么用呢？哦、所以后来，好、哦，后来是有判刑。那对这个判刑的刑度，曾妈妈的感觉是什么？等一下我们继续请教哈。不雅啊、这个玉子被二度判定脑死，后来 你决定、拔管，然后这个器官捐赠、嗯。器官捐赠了哪一些？哦，他能够用的都捐了，嗯，心、肝、肺、眼角膜、皮肤、骨骼。哦，不简单，你这妈妈不简单。能用的我们都造福，因为我就觉得她是一个很有爱心的女孩。然后当了医生以后，她之前。实际那个他们有上那个解剖、那大体老师然后他都会对那些大体老师非常的 很敬佩啊，有回来也会跟我分享。哎，也器官捐赠给什么人你敢知道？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哦、器官协会他们好像、这个、就玉石的器官 还有还活在很多人间哦、对对、应该是有很多人受惠对、骨骼皮肤那、因为 我在他还没离开之前我去做过眼科的手术、那个医师有跟我讲，因为他知道我是曾玉慈的妈妈、他说他的眼角膜 有一颗是给一个小女孩哦、啊、我听了我就很就好耶，对那个小女孩，他说哇那个小女孩帮助了那个小女孩，对她的眼睛还可以活更久，对、那其他心脏什么那个 我就不知道，那我觉得也没有必要说一定要知道是谁啦，对对对，那
那可是当时你要帮他去监的时候，有没有挣扎？当然有，但是我就觉得以他的个性看那种慈悲心、我应该要这么做、要把他那种爱人啊、的这种大爱啊继续留下来，然后我就把他捐了。曾玉慈曾医师啊，这个事情我记得当时新闻非常的大，好、那阵很轰动、非常大的新闻、因为这样的一个这么优秀的医生，然后回家走在斑马线上居然就这样子撞、被撞了，然后就离开人世。对，而且那个时候其实柯P我觉得他也是非常的痛心，因为他会说我是台大创伤医学部、我已经是全台湾我应该是会救人的前几名，我是第一名了，连我都救不了我自己的学生、所以当下他那个时候说不要开，就是他自己跟他说不要救了。对，所以我觉得他那个新闻的当头上没有机会了。然后大家在开始想这件事情，就是为什么我们可以容许这样的事情一再的发生真的。所以促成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是曾妈妈当时的大爱啊，本来台湾的那个器官募劝募一直其实很困难、你也是知道、我们明明有6000个人可能排队在要等肾脏，可是一年也不会做几百例、可是那一次曾玉慈的大爱之后，哇，有一段时间的器官劝募突然间就飙上来，因为大家都觉得哎，人家都可以这样做，我们也可以这样做。那段时间整个是他们史上应该劝募效成绩有史以来最好的时候。是，可第二件事情就是有关于酒醉致人于死的这个刑责的变更、因为以前呢、酒醉致人于死就一样嘛，是一年到有期徒刑一年到7年、最多7年。可你可以想说，你一个你以、因为什么酒驾必须更严重，是因为你知道自己这个行为会引发危险，你却做了。这显然已经不是过失而已了，就是你已经知道我会做了一件会造成别人危险的事，所以当时呢，把它修正成3年到10年。有人把这个称为曾玉慈条款，因为他的事件让这个事件迅速的修法通过。是，不过我常觉得哈，土法不足以自行、因为这个修完之后，你可以发现最近几年陆续还是有人不怕啊，对，还是继续在酒驾啊，没错。原因跟判刑可以判到10年，可是究竟法官会判几年？对了，法官怎么判呢？这又是一个大问题、不过啊，玉慈的走让整个社会上更加的重视，然后改变了一些法条，保障或者救更多的人，其实他的生命也变得更有意义了。好，等一下回来我们继续聊。好，来，我们先休息一下。因为这个叫啥？詹振山。詹振山，一审是甲判5年半嘛。对。那到二审的时候，剩4年半。嘿，减一年。吼、哦，为什么要甲减刑呢？法官，伊讲啦，伊法院后啊，就是讲伊有，饭后态度良好。饭后态度良好，他有捐给公庙。我在想，就刚那个律师说的，律师有教他，他去公庙捐钱。捐个3000块，然后就啊，捐3000哦，3000，一年3000呢，3000有一年，减一年呢。我不知道他说，你知道法院界怎么样？我有遇过我当事人哦，他律师叫他抄一本心经，就是你知道那个描红那个心经，然后小朋友在描红，然后叫他抄满那个量，然后检察官就说，你抄满这个量的话，我就给你减。就是连起诉的时候大家都讲好，就是。刚才淑清讲一个很重要的是，我们的司法是不是高高举起，轻轻放下？对啊，不然你土法不足以去约束人嘛。啊，詹振山现在敢关入去啊？我想应该是一点执行啊、哎、啊，但是他4年半如果又态度良好，就假释，嘿，因为假释的话，可能很快就要出来了。那捐个钱，然后就说他有悔意，然后。小蛤蟆，而且这是一个震惊咱全台的新闻。它是一个有教育作用的、你是希望它变成一个判决判例？对，判例嘛。结果才这样，结果还跟他减一年、大家这么瞩目哦。对，那你就可以想象那些没有资源的人是怎么判的。对啊，那些人是不是不怕？他会。这样就是姑息，然后宽容啊，那些人就是一犯再犯啊。好，那另外就是田豪的妈妈，田豪28岁，然后刚通过硕士班的
论文的口试，其实他也很优秀，把就给你接呢哈。那在2011年的七月，哈、哦，一啊在骑楼啊米达啊立挂等外带，那么被酒驾肇事者曾威志严重撞击。曾威志的酒测值高达 1.05 毫克，这很高很高了。这应该已经失去神智了吧？嗯。那么这个重伤的田豪哈、哦，詹田豪经过治疗以后，现在变成全身瘫痪，几乎是植物人。这个我们有准备了一支 VCR 哈、哦、这个好吗？你稍待一下好不好？我们先来看一下 VCR。我是一个平凡的妈妈，从小我儿子几个月就是我一个人带大的，我很爱他，我儿子也很努力，在研究所即将毕业的前两个礼拜，我儿子打电话跟我讲说他口试过了。一天晚上打来的是警察，警察跟我说我儿子出车祸被酒驾撞了，从那时候我整个人生都改变。嘿呀嘿呀嘿呀，不要用手比，用讲的。你有爱妈妈不？哦，呜嘿嘿嘿，呜对啊，好棒。头两年我都是玩他胡迷妆，我就用爆的，那个老师都还记得、欸、那个护健的老师。然后到了会反应是大概前年这一两年开始，就说一二这样子，有一些我一直跟他讲话，其实这过程都是有讲话，这样走过来头三年我们都是以泪洗脸的，我路还是走啊，你不走的话就是就好像社会新闻，母亲带个小孩去死，或是这就是又是一个悲剧嘛。小豪，过来，我们要去。要站起来，好不好？好不好？老实讲，我儿子是植物人，我也真的是似乎是植物人了啦。你家孩子拿去关一下，关个几天，关个那个，甚至延期，甚至不关。可是我们加害者，你看我在走，每天要面对的是一个怎么去修复这个心理，怎么去修复这个家庭，怎么去修复我儿子，因为你的酒驾而让我们这个整个停下来了，人生他的人生停下来，我的人生也停下来了。这种碰到这种事，我们这种受害者的一个状况，其实就好像那个凶手在面前，手靠的是我。你看太阳，我从来不觉得是晴天哎，太阳出来我不觉得是晴天，你懂吗？这个跟妈妈是很伟大。阿妈，你听说有跟他签了好几张的变委通知？有，因为他是在彰化那边发生，台中那边，嗯，然后车祸十点多，晚上十点多就他那一天就去买晚餐嘛，然后在走廊，那他们学校附近那个买餐都有走廊，他就站在那边等那个，对，然后就被酒驾撞了。那时候我接到电话是差不多十点多，第一个是警察先打。啊，可能那时候发生没多久，他说先送到学校附近的一个医院，然后他说待会会再跟我讲情形，结果不到两分钟又打来说又要送医院，然后说待会会再跟我联络。我一听到我就整个很乱，然后就赶快准备要下去，对，然后接着。警察都大概没几分钟就打来，那到了我要准备上车的时候，就开始有医生打来了，对，然后医生打来的状况是问我什么时间会到，然后我家人在哪里，他说病危嘛、嗯、他说因为没有家属在旁边，一定要有一个口头上的电话告知、嗯、对，然后这个交叉不是警察就是医生打来，对，最后是转到彰基，第三个医院是转到彰基，嗯，对啊，彰基这边医生就连续大概
从我到达大概打了一二十通有吧，二十通，警察也差不多打了二三十通。那到因为是在学校那边，他们教官老师也有在现场，我到那边已经凌晨了，凌晨了，对，那就在手术房那边，然后因为整个都乱掉，我也不知道，我就他们说什么，我就迷迷糊糊的做，例如说要签什么，对，现场就要签，完全不能接受儿子忽然之间变这样。对，我其实我到那边我就跪在蔡导华面前，不舍了，不舍，我想没有想到这种，对，我就跪到那边，拜托，拜托，拜托，我儿子不是很严重，可是我知道了，因为其实医生也讲得很清楚，他说最后几通，他说我是告知，随时会走掉，因为没有人在旁边，没有亲属在旁边，我只是一个告知，电话里告知，你知道就好，不要说你到的时候能走掉有什么问题。看一下原本的挺好，好吗？这个是他几岁的时候你跟他合照？应该是高中吧，高中大学的时候，英挺哈。你那时候头发也都是黑的呢？对，我头发对那时候好像是一系也是白的头发哈。人叫你烟斗，叫你英挺，叫你优秀的囡仔哈，好不容易把他拉拔到大，结果现在要变成这样，是吗？都爱他顾，顾到这个程度，妈妈你一辈子也几乎都被他拖下去了。现在变了呢，现在变了呢，妈妈要这么辛苦的推她出去， 我想先请教一下好吗？大概一世人了啦，未来要怎做？你会老啊，对啊，你的体力没多啊，钱也不够用啊，要怎做？走一天算一天，走一天算一天，就是这样。那挺好，他起先是植物人状态，他现在还是属于植物人，他完全没有功能，完全没有那个，他没办法讲话，没办法吃，他还是用鼻胃管，对啊，没办法讲话，没办法吞咽动作，嘿，没办法吞咽，对，那就是因为你说目睭会变金遐，会变金，变金是大概一年后，差不多将近两年。眼睛睁开，然后两年多就右手右脚会动，对，然后到现在大概今年我有一直跟他讲话说好不好啊，你有爱妈妈吗？爱说有，就一种音开始出来，声音开始出来是去年，说有 是意思是清楚的嘛，我觉得应该 有一点意识，应该属于比较有意识的那种植物人，他是属于比较有意识，能接受到 我一点讯，就是能接受讯息，可是吸收可能明了没有那么多，对，没有像正常人这样直接沟通的方式，对对。因为你讲过，你敢问讲一还是二，什么代志一啊，什么代志是二呀？对，你安那敢问？我讲，例如说，喝牛奶好不好？好一不好二，安尼是还有 B 一哦，然后妈妈打好不好？好一不好二也 B 二，所以表示他还是有点意思，对对对对，所以他就是说眼睛睁开，然后会动，然后会跟你就很简单的沟通，其实嘛是就你会心情也总要给他对跟他讲话就那个就比较能舒缓一下我们的一个，因为我二十四，因为植物他吃喝拉撒都在那张床上嘛，所以我的想法就是说要刺激他，因为其实有些那个报告说植物人其实是在一个为什么会变成一个越来越弱，是因为他的感觉和运动神经被停止在那边，那如果说你去刺激它，有效刺激它，可能会有一些奇迹出现，是是是，对，所以我刚开始从医院开始没医院可以住的时候，抱回家里的时候，我就开始给他一些运动，就是买一些动，然后抱到医院一个
每天在家里下床。这个老实讲，挺好的妈妈哈，对儿子的那种耐心的照顾跟用心哈，那简直是很难想象哈，母爱真伟大。那我问你，肇事者是谁？我不知道他的名字，我没有记啦。其实老实讲，我儿子出事以后，我整个记忆力我真的很差，而且我是逃避啦。我老实讲，我是逃避。我是逃避，我不想，我不太喜欢。对，所以我刚才曾妈妈讲到，她去看录影带，其实我录影带到现在没看。哦，你不敢看，不敢看，不敢看。她一讲之后，我就开始整个难过，因为她还很勇敢。看，又看到儿子被撞那种受苦，我都没看那个。我去警察局，后来我要离开，我要转回北部的时候，是那个老师跟我教官跟我讲，叫我要跟他要。结果那一个我到现在也没看啊，还有那个他的判决书，我也没打开。我到了去年年底，他们那个 TVBS 在问一些那个，结果好像酒驾防治协会他们那边有资料，有去查到还是怎么样？那我想说怎么会这样子？然后到去年年底过了这五六年，稍微心情比较缓和的时候。有才拆开来看，对，才拆开来看，我都其实真的跟我觉得我，你知道我自己是律师哦，我的判决是我今天要上节目，我去查多少，为什么你知道吗？我觉得我不知道我可不可以总括一下大家的，就是说，其实他判两年半、五年也好了，几年，他坐在轮椅上一辈子。他被禁锢在那里，他终身监禁，然后我们陪着坐，每一个爱他、关心他的人，他的母亲。你身边也会有爱你的人，他们的心都一起被关在那里一辈子。所以我说，为什么我们不想回去看？不想说实在，你判几年对我们也都没有意义。我们只是希望说，我一直在讲，是我们希望我们的苦难，成为未来有希望、有需要的人的祝福。因为就像你讲，你儿子不够买一个面，你女儿不够开开心心的回家，我们要去上班，每一个人的每天的日常生活要做的事，可是它就是会发生。说实在，他判几年。对我们人都没有意义，我们的人生回不去了。对，挺好的妈妈哈，非常非常的用心，好，母爱真伟大。为了刺激她，房间特别做这样的装，做这样的装饰，做圣诞灯。你是为了刺激她吗？对，我家本来没电视，因为我想说她在读书，读大学也大学以后，高中都是在读书，不需要看电视。然后我自己忙着工作上班。所以我的是他发生事情后，我才去买一个大电视，想说给他看。这个你他这么重，你怎么把他抱上椅子？刚开始没办法，刚开始没有，他有一个束带，就是他们那个工具，有辅具，辅具。然后刚开始不行啊。